那今天真的美梦成真。那么在这里，其实我要说的还是感谢再感谢。那么我们希望在未来的日子，那特别在我们新的董事长啊郑若瑟医师的领导下，会迈向一个新的旅程，新的服务。位在台中市经贸东路上的玛利亚学园第一期集中多幢服务大楼，筹建七年之后，终于在2022年3月25号举办落成启用仪式。玛利亚基金会执行长陈美玲说，这一栋全台第一座躺着也能上课的教室，规划日间托育、早期疗愈跟多功能教室，一楼还有地下水疗池、悬吊系统，让重度失能的身心障碍者得到更妥善的照顾。台中市长卢秀燕也亲自到场主持落成启用仪式，卢市长也上台致辞，肯定玛利亚基金会对于社会的贡献。所以在这个地方，我说为什么很感动，我要特别谢谢玛利亚基金会，在创办人的领导之下，那美玲执行长，然后所有的好朋友啊，大家这个一棒接一棒，集小爱汇聚成大爱，那能够排除万难成立集众多帐啊的一个服务大楼。在这一场大楼启用仪式当中，前副总统陈建仁也特别出席，颁发爱心奖章给所有大楼建设基金的捐助者。陈前副总统也表示，希望玛利亚能够持续跟扩大爱心照顾工作，照顾更多台湾弱势的族群。我们玛利亚基金会能够不断的茁壮，不断的成长，也扶着我们所有的这一些小天使们。我们从他们的身上看到人性的光辉，看到人性的这个光明和希望，这就是爱。玛利亚基金会表示，在今天集中多幢大楼落成之后，第二期的中高龄生活照顾大楼也要开始筹建，将来要提供庇护商店，照顾55岁以上的身心障碍者，实现老有所终、幼有所长、残疾者皆有所养的幸福社会。记者陈文旭、萧朝全台中报道。中心，全联绘画圆梦社会福利基金会。